爸爸在抢我的球。老师，智仁刚才在楼梯拉我。老师，小学还下课没看你。用眼泪换来多少叹息，一瞬间忘记天空会放晴，因为情绪早就变得。同学喜欢告来告去，大家只看同学的缺点，说我们想让同学换个角度想，努力去找同学的优点。所以我们在教室设计一棵甜心树，请全班同学看到谁有什么表现好的行为，就写在一张小爱心的便利贴上，这样同学就会去注意别人的优点，打小报告的内容慢慢都是同学的好的表现。天然果实就知道其实大家都很棒。有了甜心树之后，让我学习要多看别人的优点，不要互相照来照去。你有看到身边的人有哪些优点吗？来见证我们的甜心树吧。